您现在收看的是灿烂时光会客室，我是节目主持人管中祥。灿烂时光会客室是由公民行动影音记录资料库独立制作，我们通过人物的专访、议题的整理还有新闻的回顾，带大家了解到一些争议性事件背后值得我们关注的议题。那我们在看这些议题的时候，不是只有看热闹，还能够看门道。我们有 YouTube 频道，也有 Podcast 频道，欢迎大家能够订阅收听收看。当然我们很期待你可以透过捐款的方式来支持我们，透过您的捐款可以让我们走得更远更好，做更深度的报道以及讨论，也让我们一起听见微小的声音。在上个礼拜我们介绍了一本书哦，叫做合作社不是福利社，18家合作社的在地实践与创新的力量哦。那这本书其实我们也邀请了两位作者来跟我们谈什么叫合作社，合作社到底在台湾的一些具体的这些例子是什么，然后合作社的经营运作有那么容易吗？它到底对于这些参与者或者是社会大众会有什么样的好处？那特别是我们在最后也跟他谈到，他到底跟所谓地方创生或者是在地方创生社区营造这件事情上面，合作社有可能会扮演什么样的角色？那今天的节目我们要再延续上个礼拜的话题，我们一样要邀请两位作者来跟我们谈不只谈他的书，他们的书也跟大家更深入的去谈一些国外的合作社的历史以及营运的模式，还有这些合作社到底有什么有趣的地方，他对于台湾可以有什么样的一些参照。今天的两位来宾我们邀请到的是合作社不是福利社，那另外他们写了一本书说哇原来这也是合作社的，两位作者陈怡华跟陈玉林，两位好。文老师好，大家好。谢谢，因为写两本书我们谈了两集其实不是，我是因为先看到你们这个合作社不是福利社，我再回过头来去看这个哇原来也是合作社，这里面谈到了很多特别是英国的例子，看到我可以看到那些合作社的组织更久，然后更庞大，然后我觉得在台湾实在很难想象，就是哇那个社员的人数这么的多，而且有这么多的这种组织。好，那在这里面呢，其实我想要先回到上个礼拜的那一本书，就是合作社不是福利社，因为我们并没有完全台湾呢，我们刚刚只有谈到台湾的例子，是这本书里面其实你们也介绍了这个香港跟中国的合作社，在香港跟中国的合作社跟在台湾的这种合作社的样貌有什么不一样的？启动点不一样，就是我不晓得这样子的分类适合还是不适合，是因为在采访香港的合作社还有中国在广州的合作社，开始做这些事情的人都是社工，他们也有社工身份这样，那可是那个社工跟我们在台湾理解的社工的工作方式很不一样这个是我刚刚讲的启动点。怎么不一样法？他们的社我因为我不念社工，所以我不能断章取义说台湾的社工大部分都比较是在做急救网上的事情就是捅破网我不知道我这样断切对不对，但是香港的被训练的过程当中，他们更多的是在做某种程度软一点是社区营造，硬一点在做社会改革或社区改革。其实你从反送中的时候就可以看得出来是反送中运动里面很明显香港有大批的社工是投入到那样的一种社会改革当中，或者是我在看香港的一些这些所谓的报道的节目，你会看到社工里面哇这个角色真的很，他不只是在做家访，不是在做救助，或是在做某种的资源的提供他甚至是一种对于所谓的就像你刚刚讲的社区的改造参与他们都扮演很重要的角色。是啊，所以我们访到的那个在香港的，或是在中国广州的协助合作社成立的这些工作者，大多都有社工背景，然后又或者是他们本来就是在社福的相关组织里头工作，那所以他们可以很直接的看到某一个切面的人的需求，这样。所以在香港，他们我们访到的组织是香港女工协会。然后香港女工协会当时候协助的是在香港经济转型产业转型之后，香港原本是轻工业，然后后来再转型成金融业，然后被移下的那个女性，尤其当时候他们可能是在中壮年那个时候，那他们走不了，就是他们没有在必须离开当时候的工厂，然后又没有办法再继续往广东前进，那他们怎么办？那时候当时好像是香港有蛮多的企业是北上，
是是，所以很多的企业是北上，有点像台湾的官场工人的那种状况，是是 OK。嗯、对，那他们去不了，就因为那时候有老有小，他们去不了，那怎么办？然后所以他们就说，他们的工作就是在垃圾房跟那个洗衣房或者洗碗房里面打转。那除了、就是除了打零工以外，还能做什么？所以当时候的女工会，协助跟工作的对象是某一种程度的下岗女工吧，就是刚从原本的工厂离开的女工、然后这个是他们当时候选择用合作经济是作为一个工作的方式的一种。那另外两个案例是他们也都是香港的老师，然后香港大学的老师跟广州中山大学的老师一起进到中国的农村。那中国的另外一个问题就是城乡差距很大，然后有留守儿童或者是流动儿童，就是要不跟着爸妈走，要不留在家里面跟阿公阿妈生活在一起的。那如果他们留守的儿童和他的妈妈或者是阿公阿嬷留着，那他们能做什么、那个可以有怎么样的机转，甚至让年轻人可以返乡。那香港的社工以及香港的老师大学老师是在协助这件事情的启动点。哇，这个比较起来台湾的大学老师要好好的努力了，真的是有一点点，不是一点，应该是蛮大的差别哦。那里面其实有谈到这个香港女工的合作社嘛，好，女工社，这其实也特别谈到，又谈到大学，所以里面有一个章节，事实上我很有感啦，因为我自己也去参与，不是参与过，我有去香港中文大学，然后也写了一篇简单的一些介绍，就是香港的女工合作社，中文大学女工合作社，好，可以帮我们介绍一下那个合作社吗？因为它是一个大学跟这个刚刚谈到所谓的下岗的工人，这些所谓的退役的工人，他们一起合作做的一个，我一直很觉得台湾的大学应该要鼓励这个农村里面的这些可能是失业的工人到大学里面可能从事什么某种的微型产业等等，但我一直觉得那个是给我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启示、这要其实我后来因为这本书是在今年8月成立的这出版的嘛，然后这本、但是我们的这个采访是在2019年、然后从2019年的反送中一直到现在，这里面的不少组织都渐渐成为历史、然后女工会在，然后小卖部也在，但是其中跟他们一起工作的一部分不见了，就是那个中大的学生会，然后还有那个中大学生有一群学生叫的组织叫做中大基层关注组，就是这样子的组织不见了，然后或者是中大的另类经济，就是另类经济小组，他们有好几个自己想要做可爱的事情的这样的小组不见了，这样子就是不见了，就是种种原因消失了这样。那缺一不可啦，就是当时候如果回到20几年前，没有女工会，然后没有学校，我老师这样子，你要说里应外合嘛，就是大家非常很有默契，然后找资源啊，或者是找论述啊，或者什么可以彼此合作。那个时候如果没有这样子，然后再加上这些阿姨们的很认真的，没有这样子的三角组合的话，这些事情是不会成的嘛。那个时候的学生还有老师也很认真的就去游说学校说，我们除了有超市，然后有便利商店以外，那我们容不下一个这样子的小卖店吗？就是，对，所以他们很认真的去游说学生，然后老师去游说那个校方这些的。那女工会那时候就是除了看到这样子的就是妇女们这样子的劳动条件之外，他们就想，那我们是不是应该可以让这些阿姨们更了解合作社是什么？所以阿姨当时候是先去上课，就是跟主妇联盟一样要先上课。然后那个时候我们的受访者是总干事胡美烈女士，她就说他们去上课上到家人都跑来，她妈妈或者是她的家人是不是被骗了，每天都要来这里上课，然后还说你们之后她会在这里有工作，他们很害怕妈妈被骗走这样。然后来才发现他们是正派经营之类的。那真的后来持续来上课，然后真的持续留下来的也变成了后来的小卖部的中流砥柱。那学校的老师跟学生就很认真的去跟大家讲，什么是另类经济，什么是合作经济。那现在我们
希望可以有了这样子的小卖部，除了满足学生的需求，日常需求以外，那我们可以跟就是所谓的基层关注组关注的题目有什么样子的关联，然后也才有了小卖女工小卖店这样子的组合。所以他们是这些女工是在这一种中文大学里面开了一间所谓的合作社福利社。那除了卖东西之外，他们还有做什么？或者看他们跟学生之间的关系又是什么？我可以举一个例子啊，他们有一个很可爱的事情，就是学校要求他们的营业时间要到我忘记是一点还是一点半，然后晚上对凌晨一点还是一点半这样，我忘了是哪一个，但都很夸张。然后可是那个中文大学在半山嘛，他们要搭阿姨下班回家要搭公车，不是先搭公车下山，然后那时候没有地铁了，一点没有地铁，他有一些公车啦，香港还有一些夜间的公车，夜间公车。那最后一班离开学校的车是11点。所以阿姨必须差不多在10点、11点的时候必须要离开学校，那中间那两个小时或还是两个半小时的空窗怎么办？所以从他们一开始的时候，如果除了这些理论啊，或者是跟学生的讨论啊，种种的，先除了这个以外，有一个最直接的事情就是他们有一个特更的轮班，特殊就是更就是那个三更半夜的那个更，就是特殊的轮班时段，那个时段从一开始到现在都是学生支持。OK， 所以11点到1点还是1点半，都是至今快要开学的至今，都是学生支持。然后他们也会跟在自己执勤的过程当中去发自己的工人报纸，然后跟借由这个方式去跟学生、跟学校分享，就是在这里执勤有什么，然后有什么好玩的事情啊，然后或者是这跟一般的公司行号有什么不一样，这样就是。以自己的工作经验来当成是一个跟大家沟通的方式，然后对不起，然后阿姨他们都觉得你们来上班，你们来值这两个小时的勤，应该要付薪水，学生都不要，然后阿姨做东西，他说那你们做东西给我们吃就好了，就是我们都不要，对，很可爱，就是一个很有趣的那个互动，然后。也就是说学校规定如果你要在学校里面开这样的一个小店好、你必须要开到晚上半夜1点或1点半、但是其实这些阿姨没有办法回家，所以这些学生就让他们一起来去值班。那事实上他们好像这个成立也是跟这个学生去投入推动，老师投入推动也是有很大的关系嘛。是就是由阿姨他们是在这里上班没有错，但是总是要游说校方，那所以那些比较论述型的事情是老师跟学生到处游说，所以老师负责校方啊董事会的游说，然后学生就是在不同的因为他们的位置很好，他们的位置是在游泳池的旁边，对，在游泳池旁边，所以你对，那可是他们头顶上是一个超市，然后另外一边是学餐，所以学生跟老师算是在学校里面通力合作吧，就是这学生的关注组，然后跟几个就是你也知道的很比较有社会性运动性格的老师，对，通力合作之后，一直让他们每5年续约，今年应该要第6次了。这香港中文大学有它的特殊的发展历史背景，因为它其实当时在英国在这个英国的统治底下，这香港大学实际上非常精英，那他们就觉得说那华人然后英文又不是那么好，我也应该有个大学来读，所以后来就成立了香港中文大学嘛，所以他们其实一开始就本来就定位是相对不是那么精英的一群的学生或是这种教育的模式，当然中文大学还是在香港还是很精英啊，还是一群很特别的一群的，但是他们其实也就因为这个背景有某种的所谓的本土左派的这种这样的一种特质、所以我在里面我那次的一篇报道里面我也写到说，其实他们在过去也曾经抗议星巴克进去，因为他觉得星巴克是在做所谓的国际的农民的剥削，然后里面有一个餐厅就是大概往上山坡走一点，有一个叫康本餐，它叫康本餐厅嘛。然后这个餐厅里面其实有很里面的这些服务员，事实上就是金藏者，就是身心障碍者，然后比较这个比较轻微的，所以他在当服务员。当服务员的时候，我们其实都感受不到哦，原来你是有这些身心状况。然后如果比较严重的人，他可能就是在工厂里面再去做这种所谓的备料。
这些工作，我就觉得我其实看到这个东西都是蛮感动的，就是说你会看到这个大学或者是刚刚谈到的某种的互助的精神跟功能的精神，它事实上是可以有很好的连结哦。那当然我们这次看到所谓的香港的例子，不过你们也到了很多国家去做了这些相关合作社的采访，也许我们可以回到一个更根本的问题，可以帮我们介绍一下合作社的这个当时的起源是什么，什么样的，什么时候开始有这个合作社，而那个时候的合作社成立的背景在国际上面的一些状况又是什么呢？好哦，这个时候其实我们都会讲那个遥远的时代，就是罗须戴尔公平先驱社是现在我们在讲一个最成功的合作社的组织。那这个它的成立的时间是在1844年，那1844年那个时候的世界的背景其实是工业革命的时候，那工业革命的时候当然就是贫富差距越来越大，那资本家他要赚钱的方式他可能就是让工人的薪水越来越低，然后这些的状况之下，其实你就会发现说工人他如果没有办法有好的收入的话，那他怎么样去有维系他好的生活，那再加上那个时候的很多的卖店其实也都是相对有钱的人开的，那这些相对有钱的人他可能在这个卖店里面他就会掺假，在面粉里面掺了石灰啊，在茶里面掺了树枝啊，像这样的状况，那这时候工人就想说那我有没有办法开源，那他们可能一开始想到的开源方式其实也包括说捣毁机器，因为那个时候工业革命之后就是机器变成是生产的主要的工具嘛，那如果我可以捣毁机器的话我是不是就可以维系我的工作，那当然这样的行动就被镇压下来的。那也曾经想过说那我要不要集会结社成立工会，那一样那个时候也被镇压下来，那所以在1844年的那样子的时代背景之下，就有人提出合作社这种可能，比如说没有办法开源我们就来节流，我们有没有办法有自己的商店，我们不要去这些坏心的老板这边买东西，这个不诚实的地方买东西，那我们就自己进货自己来做小小的商店。那所以那个时候在这样的时代背景之下，罗须戴尔公平谦虚社他就慢慢一步一步的成功。那对，大概是这样的背景。所以它其实是要发展另类经济的模式嘛，在对抗那个刚刚谈到比较越来越资本化或是工业化的社会所发展出来的一种回应，那个不管它会不会产生黑心商人或是产生这种劳动剥削的一种另类经济的形态。是对，现在叫做另类经济。是，对，然后那时空背景是在工业革命，对抗的是资本主义。但是资本主义没有那么容易对抗吧。对，是所以只好另类。但我们再来谈，就是那不容易对抗，那又不想加入他们，那到底要怎么存活？那这个其实你们在这段时间自己也去走访了一些国家，你们去过哪些国家去做这些相关的采访呢？在英国那一趟去了西班牙和葡萄牙，只是主力是在英国啦，那一次。然后后来中国就是在中国去了不一样的城市，然后那个城市里面看到的是他们的城乡之间怎么互助，尤其是透过社区支持型农业，然后或者是在农村里面的合作社，然后或者是城市里面的消费者组成的合作社，然后还有比较长时间的是德国，就是在德国的组织的资助，然后在德国才参访了从联邦层级一直到个别单位社的合作社。还有一个新加坡的，对，新加坡有一个最大的平台通路是合作社，然后它的背后是工会，就是 Fair Trade。那这个去过很多不同的国家，然后刚刚也谈到香港，它其实的发展跟社工跟大学有一些关系，但是其他国家的这个发展的模式跟发展的原因，刚刚谈到英国可能是在那种高度的资本越来越资本化工业化之下所发展出来，其他国家发展出合作社的样态或是原因又有什么样不同的地方吗？如果要讲我们待比较久的是在英国跟德国，然后英国跟德国他们的法律背景跟政府政治的背景完全不一样，然后所以也可以很直接的看到这两个在这两个国家的合作社的发展路径也完全的不一样。这个世界上的第一部合作社法是由德国的徐尔志，就是他是在1895还是1899
的时候出版的，还是普鲁士王国的，对，还是普鲁士王国那个年代的。嗯、然后他的那个法也跟现在台湾的法是长得一模一样的，嗯哼嗯哼，就是大家是以他为法，以他为根本的，嗯，这样没有一模一样，就是相似、啊。好，那当时候他们因为台湾的合作社法有10+1类，那英国跟德国分别的合作社的源头的类型也不一样，就是英国会讲的比较是消费合作社，他会用它来当它的源头、嗯。那在德国会是金融服务的合作社，在农村，在台湾可以找到的相对应是储蓄互助社、嗯。那在城市，在台湾可以找到比较相对应的是曾经盛极一时的信用合作社，起源于日治的、嗯、大概日治时期这样。那所以他们个别会有不同的样子长出来，也是因为共同的时代背景，就是工业革命。那工业革命、嗯、英国的纺织工人们选择了自己一起买东西，然后就开始了消费合作社的原型。那在德国的农村，当时候它发展的位置是在现在的那个森林，那个叫什么、啊、就是距离法兰克福差不多要1个小时车程的农村里头。那个时候因为旱灾，所以是就是无以为继啊，就是没有收获，也卖不了钱。那个时候也是只能借高利贷过日子。所以那个时候也是有一个厉害的精神领袖，然后这个精神领袖想办法让大家先可以把钱存下来，然后先有东西，那就发现救济好像不是一个长久之计，然后才开始有了后来的储蓄互助社的原型、嗯。那在那个城市地区，也就是现在的储户社，不是储户社，信合社的源头，他们是在城市里面的手作人。那个手作人，比如说修鞋子，然后或者是、嗯、铁匠，或者是工匠，或者是木匠。那他们是在城市里面才会有的职业。那因为工业革命开始之后，人赢不了机器，那他们该怎么办、嗯、所以他们信合社以及他们开始有共同购买机械，或者共同购买进行原物料，跟共同累积资本去进货，那个是这个路径的原型。所以他们的源头都有当时候的历史因素。那英国没有像德国经历过像纳粹那样的时期。德国的刚刚前面讲到都是金融类型的合作社，那德国的消费合作社曾经也是盛极一时，因为几乎大部分的国家都会把消费合作社当成是一个很好的物资分配，先不要说配给，就物资重新分配的一个手段，连日本都是。那在纳粹的那个年代，因为消费合作社在大部分在德国的消费合作社开始买卖东西之后，他们就会想，那我们是不是可以进行上下游的整合？比如说我们卖面包，那我们如果可以自己做面包呢？那如果我们自己有面粉工厂呢？那再来我们卖咖啡，那如果我们有自己的研磨工厂呢？或是我们有自己的进出口呢？这样，所以消费合作社其实到后来那个上下游整合，每一个消费合作社都还算是还算是生意做很不错。那再加上德国人就是应该怎么说呢，我不能乱说人家，就是德国人应该算是很克勤克俭，然后也很知道怎么样理财有道、嗯、所以这些合作社除了有工厂了之后，他们就开始有自己的储蓄互助社，所以他们就开始自己存钱，然后甚至自己盖房子盖给自己住、嗯、所以在尤其是东边有非常多的住宅合作社这些原型、嗯、那纳粹当时候最见不得的就是你有私产、嗯、然后跟所以当时候不少消费合作社如果不服从纳粹政府的政策相关政策的话，那个他们其实被用了很多方法抽掉了他们银根。所以在那个纳粹时期，他几乎是德国的消费合作社最惨淡的一页，然后也是让现在几乎德国没已经只剩下2个消费合作社的最主要的原因是在纳粹时期。那也让现在的德国人，如果你是住在以前的西边的德国人，你只要听到消费合作，他们的消费合作社叫 Konsum， 就是很像英文的那个 consumer 的前面那个字。嗯，如果听到 Konsum，
那个音的时候会以为你是共产党嘛，哦，就是对，会有那样子的，像人民公社或者什么，就会有一个那样子的刻板印象，这样，所以那个英国的消费合作社至今是相当蓬勃，那但是过了100年之后，德国的消费合作社在那个时候几乎秋风扫落叶，剩没有几片叶子。所以每个国家都有他自己的一些历史的背景，这个历史的背景其实也可能是面对一个更资本化，甚至面对一种更疏离的社会，或是更集权的社会，那他可能发展出了一种不同的回应的模式哦。我们先休息一下，我们再回过头来要再请两位跟我们介绍一下，在你们的这些调查或者在你们采访当中，有哪些你觉得很特别的合作社，或是让你们印象深刻的合作社，可以来告诉我们，哎，他们是怎么运作，然后他们为什么是一个有趣、值得我们去认识的地方？我们先休息一下。欢迎再次回到灿烂时光会客室，我是节目主持人管中祥。今天在节目当中跟大家来讨论延续上一次的话题，就是合作社到底是什么哦。那最近在台湾也出版了一本书，叫做《合作社不是福利社》。那这本书的两位作者陈一桦跟陈玉林在之前也写了一本书，叫做哇，原来这也是合作社。所以今天节目就邀请到两位来跟我们一起谈到底什么是合作社，在国外的运作的模式是什么啊？两位好。老师好，大家好。非常谢谢，我们继续来谈合作社哦。我想这应该是给我们一个蛮多的想象，好的，对国外的一些经验有很多不同的认识，也可以对台湾的那种所谓的社区组织也好，或地方组织也好，或者是所谓的经济的模式，应该有提供更多的想象跟可能性哦。刚跟我们大概介绍了你们所去采访的国家的这种整体的这个历史，每个国家的发展的经验都有一些不同哦。那不晓得你们在这个采访的过程当中有哪些有趣的合作社，事实上是可以特别给台湾的民众，给台湾的我们一些观众读者有一些这种认识跟参考的吗？好哦，就是我们的第一本书的名字叫做哇，原来这也是合作社。那我觉得那个其实就很反映我们那个时候听到这些合作社故事的心情，就有种哇，原来是个这样子的组织也可以是合作社，例如酒吧、pub， 对，就是合作社，对对对，我们那时候就是咖啡店、面包店、咖啡店、面包店，对，我们那时候在搜寻说，哎，有什么样的合作社故事可以去听、去认识的时候，那我们就发现说，哎，有一个社区酒吧，它是以合作社的方式在经营的，所以我们就很好奇，想说，好，那我们一定要去一趟，听听他们的故事。那我们去了那一趟之后，我们其实才知道，它是一个非常辛苦到达的地方。辛苦到达意思是，那个时候我们住在一个都市里面，一个钢铁都市，对不对？利兹，对，住在利兹，然后它是一个工业城。那我们要到这个 pub 去的时候，我们换了三种交通工具，从火车换到大巴，从大巴换到小巴，然后车上的人呢，从年轻人啊、老人都有，一直换到最后小巴，每一个人那个在车上的头发都是白发斑斑的，比他还白，对，就比我还白，一头白发的状态，我们才知道说，这个村子其实应该是一个高龄的村子。那果然，我们一下车之后看到这个村子，其实到最后的景，那个公车的景观其实就是只剩下绵羊跟那个牧场的那样的景观，然后一下车就看到两排的那种英国式的房子，这就是他们的这个镇的样子了，就没了。村的主调街道，这个村，对，就已经就是看前转后转，就是这一条路就没了，就这个村子就住了大概100人，有没有这么多？应该不到。对，然后我们就去了那个 pub， 然后原来那个 pub 其实是，它原本是一个私人经营的酒吧。那这个酒吧的老板在2008年的金融危机、金融海啸的时候，他的钱都已经赔光了，就周转不灵了。对，他就周转不灵，所以他就打算把这个 pub 给收起来。那这个 pub 收起来对当地的人有什么影响呢？那对当地的人的影响其实是，大家就觉得说，哎，我少了一个社区的客厅，
就大家平常会在这个 pub 里面有交流啊，有尤其在这样子高龄的村子里面，就是大家可以出来说说话的地方，吃个饭，然后喝个饮料，喝个啤酒的地方，没了怎么办呢？那社区人就讨论说，我们有透过什么方式可以把它留下来？那这个时候大家想到留下来的方式，再加上那个时候的英国的因为金融海啸，对，英国因为金融海啸，然后其实有一个英国合作集团，他们有一个计划，就是协助各地成立合作社的这样的计划。那所以他们就透过这个计划，然后来让他们学习怎么样把这个 pub 透过社区共有的方式把它盘回来，然后社区也共同在重新聘了那个时候在这个 pub 里面工作的人，为他们好好的营运这个 pub， 所以这个 pub 就变成他们的这个社区客厅的功能就依然存在。嗯，那所以我们那个时候去的时候，其实还蛮感动的，就是说我们看到这里面有他们自己在地酿的啤酒，就是只有那边才有的啤酒。嗯，那以及就是说那个地方还有他们的图书一个图书柜，因为这个是以前的酒吧老板。没有的，那这个是他们变成社区共有的时候，他们就觉得说，哎，那个图书馆离我们很远，那我们有没有办法在这边有个图书柜？那个镇上的那个城市的图书馆，就是一段时间来收我们的书，然后再把它带回去这样子。我们借的书了，对，就是，我们借的书这样子，行动图书柜的概念。嗯，那另外就是他们在这个 pub 里面，他们也有一面墙，贴满了各式各样的他们想要揪大家一起来减肥呀，还是有什么议题要联署的时候，例如我们那个时候就跟那个理事主席 Paul 阿公，他就跟我们说这张联署是他贴上去的，因为那个时候英国正有打算要从澳洲进口活体的小羊，那他们觉得这样太不人道了，就是为了要吃那个最新鲜屠宰的，你要这个羊坐船坐一整个半个地球，大半个地球，然后到英国人的嘴里，所以他们要联署反对这个事情。他们也在墙上贴了，然后邀请这个村子里面的人一起来联署。那其实我们就在这里面看到是说，当这个 pub 它变成是社区共有，社区的人共同的出资来经营这个 pub 的时候，我觉得那个跟原本个人经营的那个状态其实是很不一样的故事。我觉得这个故事我们都觉得还蛮有意思的，这太酷了。就是像我之前看了一本叫《伟大的好所在》，就是在谈所谓的家跟办公室之外的第三场所。那第三场所很多在就是咖啡厅啊、酒吧啊。那但是这个咖啡厅、酒吧可能都是私的，那你这个酒吧是一个公共的、社区的，然后是大家一起来做的一种合作社的模式，然后。这很好玩哦，就是知道我们很多时候在看有些是跟社区发展或是社造的一些书籍或者是一些例子，都会提到什么海鲜摊啊，然后什么别墅啊，这个别墅可能是大家一起在那边聚集的地方。那这也就是我们在谈所谓的公共领域吧，就是在那个地方就是可以有很多的激变、想象、冲击，然后让社会更往前啊。的一种思想的激荡，并且成为一种社区的彼此支持的力量，我真的很感动，欸，这很有趣的一个地方，欸，而且我们后来就是这个合作社是我们第一次在英国采访合作社的时候采访的，那个是2011年，然后从那之后，因为他那时候离金融海啸没有很远，然后这样子的他们叫做 community owned 社区共有，这样子的可能是 pub， 可能是咖啡店，可能是面包店，在英国几乎是遍地开花，就是各式各样的合作社，这样子类型的合作社就出现了。然后可是后来我们在16年去第二次采访的时候，就发现他为什么会这样子遍地开花，其实还蛮那个背后的原因其实还蛮 让人感伤的，是因为大资本不来啊，或是本来大资本来，但是因为金融海啸，然后后来脱欧啊，种种啊这些原因，然后大资本就撤了，然后再加上我们后来还发现，原来 community own 了，除了 pub 以外，甚至还可以有邮局跟幼稚园，欸，嗯，那你不觉得很可怜吗？那个对台湾人来说，这应该是公共服务啊，它是国家资源投入的啊，那是政府资源不来，就是没有钱，自由化到一个程度，然后或者是资本不来，超市不来，那他们只好自救啊。但是我觉得很可爱的就是，我们当时候在11年或者16年采访的时候，我们都会问说，为什么你们为什么会选择合作社？然后所有的受访者的表情都是，这什么问题呢？就是一脸很茫然不懂，就是
除了合作社，还有比合作社更好的办法吗？对啊，所以不来我们也可以活下去，不来我们可以活得更过得更好，这样有什么不好呢？对，还有合作社是为了我们社区好，嗯，的最好的商业模、嗯嗯、对选择或商业模式，对他们来说、嗯、不做他想。呀呀呀呀，嗯。嗯，这、就是一种另类经济的模式啦，就是面对那个庞大的资本或是国家的资源没有办法进来，那这也是某种程度在台湾可能叫做自力救济，可是自力救济不是抗争，而是一种共同来维持我们的情感、我们的支持，以及去找出我们可能生存的方式，并且它可以相互服务嘛，酒吧是一个服务，邮局也是一种服务嘛，它是一种相互协力的这一种模式嘛，哦，我觉得这蛮可爱也蛮有趣的。那当然除了这一种比较所谓的社区的经济另类模式，在你们这一本书里面我也看到一些跟环境环保有关的一些合作社，是、嗯、就是我们那时候有访到那个绿能的合作社、嗯、那它也是在所有的合作社都人大部分都住在这个合作社的附近，甚至就住在这个所在区域的唯一一个不一样的，因为所有的店会进电网，所以他们会一开始的那个方式会是，哦，我们在这里或是这个村子的人想要开发这里的水力发电，或是这里想要做这里的太阳能发电，那这些都会是基础建设成本很高的设施，所以他们向大家募资，某一种程度你把它可以理解成募资、嗯、那可是我成为了这个水力发电合作社的社员，我就有除了募资以外，因为在台湾募资你可能就会得到这个产品，或者是得到你赞助的那个东西，那他们做完了这个集资的行为之后，那你也可以参，你当然也可以是你就是社员嘛，然后就会有后续的那个、嗯、共同决策啊这些的相应的，那甚至在电费涨价啊这些他会返还给你的，那也会随着，因为他们是自由市场，所以那个电费也会，你要把它当成是一种很小很小的投资，好像也是可以这样理解的、嗯、那这个我们那时候访的组织叫 Energy for All， 那个 Energy for All 它是一个算是二级组织了，就是几乎所有的合作社是在他的协助之下，然后在他的协助之下成立的。那这个 Energy for All 的这一群人，当时候他们是先成立了第一个由公民组成的那个合作社。那有了这样的经验之后，如果大家有兴趣，他们很愿意提供这样的服务，比如说你们可以先知道暗场在哪里，然后他是会是用怎么样的能源，那怎么样的能源它就会有它的基础设施的那个建置费用，然后以及基础设施进到电网的中间的这个连接要怎么算，那这里面会需要多少社员才是合理的，然后或者是他们为社区所自有就够了，还是会需要其他的外部社员的加入，那完成了这些基本的调查完成了之后，他要怎么样立案，在英国立案，然后立案完了之后要怎么样召开社员大会，然后以及他们的财报啊要怎么定啊这些的，在这些都是 Energy for All 的工作。 Energy for All 的 Energy 就那个字，然后 For 是四，就16吨那个对对对，然后四、嗯、然后 All， 所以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在 Energy for All 那个四、嗯、找到他们的运作方式、okay. 其实他们很乐意跟大家分享他们所有的那个操作那 SOP 啊。嗯，那像这样的一个模式跟台湾的公民电厂的概念有什么样的呼应吗？嗯，台湾的合作社，因为其实现在台湾在做绿电的合作社大概四五个吧，第一个就是绿主张绿电生产合作社、嗯、那这个其实也是我们主妇联盟合作社的前辈们大家就是一起做的一个第一个绿电合作社这样子、嗯，那另外其实还有社区型的，应该在嘉义，嗯，嘉义的我忘了是不是明华社区，就他们其实本来的社区发展协会就发展得很好、嗯、然后后来也是社区里面的头人认为说其实他们可以就是透过绿电的发电来支持他们的社区发展协会的营运，嗯，就是用这样子的方式把社区大家集结起来、嗯、那还有一个绿电的合作社是芦笛社大，他们、嗯、对新北市庶民发电社区合作社、嗯、对，希望没有把他们全名讲错这样子、嗯、那他们其实比较是以能源教育为基础，就是可能发电盈利倒不是他们的首要工作，而是在社区里面透过庶民来推
推这些节电啊，或者是谈能源政策，是他们做这个合作社的起心动念。嗯，那还要在金门也有一个绿电的合作社，所以大概台湾的绿电合作社比较像是个别的合作社在成立，那彼此也是会互相支持啦。但是我觉得刚刚怡华谈的会更像是一个网络，嗯哼嗯哼，协助人家成立。对，因为其实成立绿电合作社的门槛很高，嗯嗯，包括他的知识，包括他的资本，那要算得很清楚啊，那是一本很难算的账。对，那、嗯、那这个时候其实真的会需要二级组织，嗯，就是来做协力。那这个其实也是我们在德国看到的、嗯、看到的状况。嗯，对，就是二级组织协助这些合作社来成立，而且协助他们营运的更好。嗯，刚谈到这是一本很难算的账，就是我就想到说，大家一开始要投入合作社，会不会也期待我们可以有一些利润的共享，但是如果都完全没有利润的状况底下，这个合作社还有办法走下去吗？看哪一种类型的合作社。嗯，因为看这个是他们要的是什么。对啊，因为其实合作社如果他没有营运的业务的话，那就去那大家在一起把钱拿出来的目的到底是为了什么？嗯，就是那个营运的目的，他可能并不是说他要赚大钱，比如说像我们刚刚谈的酒吧，他的目的其实是希望社区的人他有一个好的活动的联谊的空间，所以他存在。对，但是如果你期待合作社的股票会大涨，那其实就是一个错误的观念。那就去开公司就好了。对对对对，或者是直接去买股票可能快一点。嗯，所以我们也不要对合作社有些错误的想象啦，那大家一定就可以一些获利，但它重点不在于获利，而是一种营生、哦、或者说在营生之余还可以共好，它可能会是这一种的一思考的想象的模式吧。是，而且合作社它是在就是合作社界，或不管是主管机关还是学界，一直在讨论合作社的定位，就是什么盈利啊、非盈利，最后到目前为止是停在不以盈利为目的。嗯，那大家可能会想说那是什么意思？其实这句话的后面是他不以盈利为目的，但是为社员谋取最大利益。嗯，所以在这里面的社员必须要得到利益啊，不然的话他干嘛要来？所以意思就是说，如果比如说是劳动合作社好了，那可以直接把它理解成这个合作社照理讲会没有肥猫，那所有的劳动者他可以在这里社员，他可以在这里得到他应得的报酬，而不是一个雇主告诉他哦，你现在就是185块，你就是200块的时薪，而是他们精算完之后的分配，所以才会有前面讲到的多劳多得这些的。嗯嗯嗯嗯，刚刚也听到一些国外的经验，你们也到国外去做了一些采访，我不晓得这种也有没有办法直接，因为我们常常都喜欢拿国外的来做台湾的参考，我不知道有这种可能性吗？或者说在台湾如果要当然不是说你要发展像英国或其他国家那种类型，而是说台湾有哪些在合作社发展的一些瓶颈，那我们在国外的经验里面是有可能借鉴的呢？嗯，我觉得其实在我们在德国看到的案例，会看到德国合作社之间的团结跟社会合作、嗯、这个其实是我们在台湾的合作社界比较少看到的。嗯哼嗯嗯，对，就是因为那当然这其实也扣连到德国的合作社法，因为德国的合作社法要求每一个合作社都需要有审计的单位，那个审计的单位其实是由合作社的二级组织，就是什么什么合作社协会，这些合作社们共同组了一个协会来做这样子第三方的审计。那因为其实合作社界最知道合作社在玩什么，或者是说真的如果有人谋不臧的话，这些协会是都看得出来的。那所以也因为合作社法、啊、还有这样的关系，所以这些合作社大家也都会团结起来。这个协会它其实除了做审计的工作之外，它也照顾了每一个社员的看紧大家的荷包。另外一件事情就是它做教育，它做的教育其实包括说里监事这些在合作社的核心的人，他怎么样营运合作社，以及如何做一般社员对于合作社理解的教育。那我觉得这个部分其实是我们在台湾的合作社比较少看到的。嗯，对，我觉得这一些国外的经验都蛮多，是我们可能还可以有一些这种参照的地方。那也非常谢谢两位哦，在这两个礼拜里面告诉我们这么多合作社的故事。那这我想
虽然我们听过合作社，然后可能你也跟合作社有一些连结，但是你可能不太知道原来合作社背后有这么庞大的思想的系统，这么背后有这么重要的一种理念，以及在营运上面可能有更多的这样的一种支持哦。那也要特别再次的推荐这两本书哦，就是合作社不是福利社，哇，原来这也是合作社这两本书，就是刚刚讨论的这些东西可能都不到这两本书的十分之一吧，里面有更多更丰富的内容哦，就是可以值得我们再继续的去探索去了解。那非常谢谢两位来我们的节目来跟我们谈这个话题，希望下次有机会再跟大家做相关的请教。那我们今天节目到这边结束，谢谢谢谢老师，谢谢大家，谢谢，拜拜。